糟了，下雨了，我没带伞。你怎么总是不看天气预报？我看了，他说今天只有10%下雨的可能。看来好运今天不在你这边。别笑了，我的书包都快湿透了。好啦，过来一点，我的伞还能挤下你。谢谢啊，下次我一定带伞。最好是真的，下次别又忘了。要不这样，我买2把伞，一把放家里，一把放公司。好主意，不过别到时候2把都忘带。那我干脆把伞绑在书包上，这样你走到哪儿都像背着一面旗子。那至少我不会再变成落汤鸡。走吧，我带你去喝杯热奶茶暖暖身子。